啊，612哈，啊612，哇哇哇哇哇哇！那今天风很大哦，你不要起飞哦。长得蛮像他爸爸。不要冲动哦，不要冲动哦。这个621哈是找跟着其他的鸽子一起就出来了，出来之后没多久就起飞了啊。这个起飞就不见踪影了，不晓得到哪里去了，不晓得会不会回来啊。现在就期待吧，期待它能够找到回家的路。